冬天吃了柿子，把柿子蒂留下，春天如果久咳不止，可以用它来煮一杯百日咳茶。准备原料：柿子蒂3个，罗汉果1个，老白茶10克。将罗汉果压破，锅里放入3碗水，放入罗汉果和柿子蒂，小火煮40分钟以上，然后用煮出的水冲泡老白茶，分2次饮用。如果咳嗽的时候还会感觉恶心，那么可以多放几个柿子蒂。如果咳嗽有痰，那么可以多放罗汉果。如果没有时间每天煮水，可以把柿子蒂和罗汉果先煮水，放冰箱，每天取出一部分，煮开后再冲泡老白茶就可以了。